韩国男团 EXO 成员 Kai 跟同门师姐 FX 的 Crystal 今年4月秘密约会被拍，令恋情曝光。其后两人所属的 SM 事务所也大方承认两人正在交往，而热恋中的情侣都会有情侣信物，而 Kai 跟 Crystal 被粉丝抓获的也不少，继衣服、墨镜和手链之后，近日有粉丝发现两人疑似戴上情侣戒指，再次高调的放闪。日前 Crystal 跟亲姐姐 Jessica 以姐妹档的身份到香港出席品牌活动，而 Jessica 在出发前上载到 Snapchat 的短片中，只见很少戴饰物的 Crystal 罕有的在左手的无名指上戴上银色戒指，本来以为那是她近期的个人喜好，不过就在第二天 Kai 现身仁川机场准备出国时，就被拍到他右手的无名指上疑似戴上跟 Crystal 手上所戴同款的银色戒指，所以大家都推测那是属于两人的情侣戒。看得出两人平时虽然各有各忙，但是也努力维持着紧密的情侣关系。